The myth of Jingwei filling up the sea. 精卫填海。相传，炎帝最小的女儿叫做女娃，女娃聪明可爱，非常讨人喜爱。聪明伶俐的女娃喜欢田野，喜欢太阳，羡慕鸟儿能够飞翔。可是父亲经常不在家，没有人和她玩，女娃觉得好孤独呀。父亲，能带我去东海看太阳升起吗？女娃请求说。炎帝点点头。可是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太阳升起又落下，炎帝总是没时间带女娃去看日出。有什么办法呢？炎帝实在太忙了，他要教授人们使用黄牛耕种田地，还要尝百草，为人们寻找治疗疾病的草药，根本没空陪女儿。生性好动的女娃等不及了。这一天，父亲又出去忙碌了，女娃便偷偷溜出家，一个人驾着一艘小船，向东海太阳升起的地方划去。东海浩瀚宽广，海中央的女娃显得那么的渺小。她坐在船上，兴致勃勃地欣赏着大海的美景。忽然，海上狂风大作，刚刚还平静的海面涌起了比山峰还高的海浪。天哪！一个大浪朝女娃的小船打来，脆弱的小船一下子就被打翻了，掉进了大海中的女娃拼命挣扎呼喊，可是没有一个人听得见，因为她的哭喊声被海浪淹没了。就这样，女娃被无情的大海吞没了，永远都回不来了。失去了女儿的炎帝伤心欲绝，可自己又没有办法使女娃死而复生。他只能独自神伤，每天默默流泪。女娃死后，她的灵魂化成了一只花脑袋、红脚爪的小鸟。这种小鸟飞翔的时候会发出精卫的悲伤叫声，所以人们便叫它精卫鸟。精卫鸟痛恨无情的大海夺取了自己的生命，为了不让大海再夺去其他人的生命，它发誓要填平大海。就这样，精卫鸟每天一刻不停地从附近的山上捡起小石子或是小树枝，飞到波涛汹涌的海面上，把石子和树枝丢进大海里去。奔腾咆哮着的大海看到了，用巨浪打湿了精卫鸟的翅膀，嘲笑它说：可笑的小鸟啊，我看你还是别白费功夫了，就算你用100万年的时间，也休想把我填平。精卫鸟努力地飞翔在天空中，高声对大海说：好啊，那么就请你拭目以待吧。别说是100万年，哪怕要用上1000万年，
1万万年，直到宇宙的尽头，世界的末日，我也一定要把你填平。大海不解地问：你为什么这么痛恨我呢？精卫鸟发出了一声悲鸣。你夺去了我的生命，将来还会夺去更多无辜的生命，所以我要永无休止地干下去，总有一天会把你填成平地。精卫鸟就这样飞翔着，鸣叫着，不厌其烦地一次次飞回附近的山上去衔石子和树枝，再飞回到大海的上空，把它们丢进海中。不论大海涌起多高的浪头，不管它的怒吼多么可怕，精卫鸟都没有停止填海的举动。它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地衔来石子和树枝，扔进大海，周而复始，从不停歇。一天，一只海燕飞过东海时，看见了精卫鸟，对它的举动很好奇。当他知道了精卫鸟的经历后，被它的坚韧顽强打动了，便留下来陪精卫鸟一起填海。不久，他们结成了夫妻，生下了许多小鸟。这些小鸟雌的像精卫，雄的像海燕。小鸟们刚刚学会飞翔，就跟着妈妈一起去填海。小精卫鸟们每天不辞辛苦地到山上衔来石子和树枝，飞到大海上面丢下去。大家一起努力，决心要填平大海。精卫填海的事惊动了天神，水神很佩服精卫的精神，就降下一场洪水，把高原的泥沙全都冲进了大海里，一下子就把海水搅黄了。从此以后，人们就把东海北部发黄的海域叫做黄海。这下大海着急了，他意识到自己真有被填平的危险，于是连忙把海里的泥沙一次次地用潮汐推向岸边。渐渐的，泥沙在岸边沉淀下来，形成了沙滩。但精卫鸟和他的孩子们，还有他的子子孙孙，一直延续着填海的行为。直到今天，我们还能看到这种叫做精卫的小鸟在坚持不懈地衔来石子和树枝，并将它们丢进大海里。精卫鸟锲而不舍，敢于向大海抗争的精神受到了人们的尊敬。而精卫填海这口耳相传的古老故事，也教会了我们要风雨不改，坚韧不拔。的确，以现代人的眼光来说，用石子和树枝填平大海，显然是一项徒劳无功、毫无意义且永无止境的工作。不过，这个神话传说确实有着积极的意义，那就是面对压倒性的困难时的坚定决心。而在现如今，我们把这种顽强意志的表现称作为精卫填海的精神。Hope you have enjoyed this beautiful story. Please remember to like, subscribe, and hit the notification bell. Thank you very much and see you again next time. 希望你喜欢这个美丽的传说，请记得点赞视频、订阅频道和按下小铃铛哦。非常感谢，我们下次再见啦！